阿弥陀佛。现在我们接着往下说，不为如此，即于日常生活之中，出于各自的利益，各自对事物的认识、主张、见解都不一样，从而导致思想上的互相抵触，语言上的互相纷争，行为上的互相斗乱，甚毁颠倒蛮干，铤而走险，每天都是在热闹、忧恼、苦恼中度过。所谓枷者枷锁，都要为此而扛枷带锁，常在计缚，不得解脱，苦毒无量。现在呀，我们还接着昨天的往下说，不为如此。这句话呀，就指着我们前面所讲的，就是说呢，父母兄弟姊妹、丈夫妻子儿女，那么虽然是亲人，但是呢也是利益的结合。那么为了各自的利益啊，表现暂时的合作，所以呢能想到一起、说到一起、做到一起。一旦利益没了，这种合作就散了，就父不父子不子了。那么利益发生冲突了，兄弟之间反目，怨恨在心，夫妻之间呢哈，利益严重了，甚至告到法庭。不为如此，这就指的我们前面说的，基于日常生活当中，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就是平常出于各自的利益，那么每个人呢对事物的认识、主张、见解都不一样啊。因为作为一个家庭呢，我们每天呢生活当中，我们每天的生活过程就是解决障难、解决问题的过程。这个障难问题没等解决，那个障难问题又接踵而至，是积重难返。那么直到我们离开世间的时候，这个人生道路也走不通。就是说，人虽然离开世间了，但是心还牵挂在世间事物上，总成生死障碍，
因为家庭的啊，父母、兄弟、姊妹、妻子、儿女，哈，这个问题、那个问题，是不是？层出不穷。所以对这些事物的看法呢，认识、主张、见解都不一样。因为在我们众生的迷情份上，一个人一个心，所以呢，心里想的、口里说的、身体造作的都不一样，很难呢，按照我们个人的意志把它平衡起来。因为呢，这个心呢各不相待，都要有自己的认识、主张、看法。因为认识、主张、看法不一样嘛，所以引起语言上的纷争，行为上的斗乱。作我们家庭来说哈，都程度不同的存在，只不过是轻重有分歧。从而呢，导致思想上的互相抵触，心呐，不能同心同德，不能想到一起，说到一起，做到一起。因为心上的啊互相抵触，所以呢，言为心声，还得通过语言把它表达出来。他是这个认识、主张、见解。他呢是这个认识、主张、见解，所以引起语言上的纷争。一般的呢，说说自己的主张、见解、看法；有的呢，说说啊规矩、规范、法则、道理。但是有的人呢，啊单凭感情、血气、贪嗔痴性，说一些个非理非法、不符合规范的话，所以就引起纷争，语言上的纷争。那么语言上的纷争呢，对不对？严重了，感觉到还解决不了问题，还不能满足自己的心愿，所以引起行为造作上的斗乱。有的互相谩骂，互相欺凌，有的呢互相呢厮打动手，互相伤害。另外更有严重的啊，甚会颠倒蛮干，那么嗔恨了、烦恼了、发作了、失去理智了，颠倒蛮干，甚至呢铤而走险。所以呢，每天都是在热闹，因为语言上有纷争啊，思想上有抵触，语言上有纷争，行为上有斗乱，所以呢，互相啊，嗔恨、烦恼在心。嗔恨心属于火，那么这个嗔恨心一起呢，火能产生气，然后呢气呢这个往上冲，气都往上来，所以呢胸中发慢，头呢发晕，整个身心呐、啊、发热发烫，苦得不得了，烦躁不难。我们说的热闹啊，就指这个说的。但是还无可奈何，
热恼呢，也是忧恼，心里忧愁恐惧，没有着落，悬挂忧愁起来，说明为苦。热恼、忧恼也是苦恼，逼迫性，无处逃避，身心二处常在苦中，所以就是苦恼，都是在热恼、忧恼、苦恼中度过。所以我们说嘛，家者枷锁，都要为此而扛枷带锁。扛枷带锁就是在忌服、障碍、逼迫之中，不得安乐、解脱自在。既然是这样，苦毒无量，所以我们的家呀，家庭就是烦恼都聚之处。为什么会导致这种局面呢？就是因为我们父母、兄弟、姊妹、妻子、儿女都没各尽己分，无归可寻，无据可导，无理可从。我们的重心呢，都在各自的利益上，所以单凭血气、感情、贪嗔痴性，我们前面讲的哈，是苦海所在，皆苦故，是火灾纵苦所烧故，是牢狱秋瑾必记故。所以我们对于这个家呢，要有一个正确认识，我们才能知苦即离，知道苦了，我们才能够想办法离苦。离呢有两种，一个是只恋家庭的，还要在家庭过居家无欲的，要有归可寻，有据可导，有理可从，就是父慈子孝，夫和夫顺，兄宽弟严，都要有所遵循，才能改变这种被动局面，使我们走出困境，使家庭和睦和谐啊，安乐幸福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我们知道家是苦海火灾牢狱了，我们深深厌离了，我们能够省下身心，一心修学佛法，解脱呀他对我们的忌服、逼迫、障碍。这段呢我们就讲完了哈，苦毒无量，下课，阿弥陀佛。